欢迎收听矽谷华人电台今天各项晚间节目，真诚面对听众，完整财经资讯尽在财经天地。听众朋友大家晚安，这里是矽谷华人电台，我是周乐。今天是7月1号礼拜四，上半年过去了，我们今天在上半场要来讨论一下下半年的美国股市。邀请来的嘉宾，他是 J 耿，他是 YouTuber， 他在 YouTube 上面的供大家来参考的呢，是还有供大家 search 的是JAYGENG 或者是绿湾财富。 J 欢迎你。大家好，周小姐好。首先我们对于这个2021年的6月份还有第二个季度还有上半年做一个非常简单的报告，就是上半年三大股指至少都有成长12%，那么当然有一个股指呢上涨比较多，是14%。那标普500呢在今天呢也是礼拜四是收高的，它再度连续了第6个交易日的创历史和最高的收盘记录。截至收盘，道指今天7月1号上涨131.02%，0.38%，报34633.53；纳指上涨18.42%，0.13%，报14522.38；标普500指数上涨22.44%，0.52%，是报收在4319.94。这个礼拜呢是 IPO 非常多，那其中呢又有很多中概股的 ADR 在美国上市，那他们都筹到了不少的资金。那今天呢经济部它是报告 Jobless 的 claim 第一次领失业救济金的人数是掉到了 pandemic 的最低的一个数目字，是364000，这个是从上个礼拜的411000继续下跌。那有一些分析师认为明天的 Labor Department 呢可能会出一个，就是 Non-Farm 会增加70万人，这个只是大家的猜测。那新的 job created 啊，然后这个 unemployment rate 呢可能会从上个月的 5.8% 降到这个月报告6月份的 5.6%。 那我们今天首先来请 J 来给我们分析一下上半年走得这么好，同时有一位分析师他说上半年走得好就表示下半年还会涨，并且他把标普500的这个预估已经增加到4700点，就表示从现在一直到今年年底标普500还可能会上涨7%。当然这个都是分析的数字，大家听听自己做研究，自己再看要投进去多少钱，千万要小心行事。好，接下来替我们解释一下您个人的看法。好的，刚才那个周小姐已经说了，有分析师呢也是这么去看涨的，我还是比较同意他的这种看法。这个看涨的话呢，我觉得这也是一直是我的这种一个看法吧。对于目前来讲的话呢，我们上半年从我刚才我 review 了一下整个这个三大指数，尤其是标普的一个这个年线图，年线的走得非常的好。然后呢，我又看了一下这个 quarter 的这个线图，走的也是非常的不错。但是呢，有一点点超买了，也就是说现在的来讲的话呢，短线上或多或少有一些短线上的一些这个修正的需求。嗯，因为超买的情况。对。然后呢，这个月线图呢来讲的话呢，也有一点点超买，但是我看了一下周线图，那么周线图来讲的话呢，这个短线上承接的非常的不错，短期之内的话呢，我们似乎还能看到各指数向上的推动，那么尤其是我们现在已经是，今年的话，我们细算来讲的话，那么前三个月吧，市场进行了一个震荡，那么四月五月是一个修正的一个修正回暖的一个过程，然后呢六月份的话呢，我们如期的看到了这个主要的一个拉升的一个行情，那么七月份来讲的话呢，从周线图上来看的话，
短期之内我们还会看到各指数是继续向上的推动的，因为从周线图上看呢，我没有看到这种超买机会出现。如果是说因为周边的朋友的话呢，已经有很多朋友就是私下问我市场呢是不是要调整了，要见顶了。那么从我觉得市场要是见顶的话呢，最好的节奏啊就是一个继续的往上冲高，然后呢加速冲高，但是这种加速的行情呢目前来看的话还是没有看到。所以说呢，我预计标普来讲的话呢还是继续往上去看吧。因为呢毕竟从一个多月之前，那么纳斯达克指数呢，我那时候已经提醒大家了，有10%-15%的一个上涨空间。那么经过这一个月的一个向上的推动，那么这个上行的空间的话呢，似乎呢就是没有原来那么多了。但是呢，整个这个市场的趋势呢是没有变化的。那么大家呢操作的话，还是尽量的逢低去介入，然后呢继续的向上看。然后呢个股来讲的话呢，尽量不要去买一些超买当中的个股，低价位的股票。因为我个人的心理想法是，再过几个月的话我们应该是看不到5块钱以下的个股了，所以说我还是非常期待我们下半年的这个行情，应该还会出现这种去年这种9月份到11月份这种小盘股这个都是各自为营的，都成了神仙的这种行情。所以说对于日线标普的日线图上来讲的话，我觉得目前走的还是很稳的。其实在美国的股市的传统以来都有一种所谓的国庆行情，也可以说是 summer rally。 summer rally 可能发生在每一个 quarter， 只是就称它为是 summer rally， 也不见得一定是7月发生，也可能6月发生。那所谓的 sell in May 今年5月也没发生，6月也没发生。所谓的国庆行情呢，典型的就是像今天这样子往上推动，但是量又不大，可是呢绝对不会跌下来。如果这个习俗也坏掉也破掉的话，那这不是砸了美国国庆节的国庆行情的这个传统了吗？那所以现在的做法是应该挑特别的低价股，比较绩优一点的就放在那边，如果果然是被你说中了，到了下半年这些都跑到5块钱以上，那就赚到了，是吗？首先啊，绩优股的话呢，它应该是股价是很高的啊，所以说呢就是说5块钱以下的这些小股票的话呢，都是基本面或多或少有一些问题的。但是呢对于整个这个市场行情来讲的话，想要这个市场呢这个泡沫彻底的这个破掉的话，必须让它疯狂起来。那么现在我看到的市场呢，或者是我所感觉到的这个目前的这个市场，我没有看到那个疯狂的那种样子。所以说呢，我认为整个这个市场还可以继续上走。像标普来讲的话，目前已经出现了一个突破性的一个节奏了。但是呢，往往在这个突破性这个行情发生的时候或发生之后的话，我们还是需要观察3到5个工作日交易日，因为呢，突破的话呢也有真假行，也有真假之分，而且呢，每一次突破的话都会是一个短线上追高的一个过程。那么不排除机构的话呢会顺势的稍微的把这个浮动的一些筹码呀，就是给稍微的震掉，然后呢再继续的往上去进行推动。所以说呢，刚才我就提到了逢低呢继续介入，我们可以看到短线上局部的一个修正，但我认为这种修正的话呢这个幅度呢应该是非常有限的，而且发生的话呢大多数应该是会发生在这个日内就已经会这个解决掉的。所以说我还是非常的看好目前的整个这个市场的一个发展和趋势吧，因为毕竟现在来讲的话4300点了，那么距离4700点所说的是大概是10%，那么纳斯达克指数呢目前上涨空间也差不多也只有10%了，因为我们上个月分析的时候那个时候是提到了15%-20%的空间嘛，那么经过一个月的上涨的话，整个这个上涨上行幅空间也是比较有限的了。
这是，但是我们从多头来讲的话呢，尽量不要去拆顶啊，还是这个顺势而为就可以了。那你说这个剩下10%，以前是15%到20%，这个是看到2021年年底吗？我觉得应该是差不多吧，因为如果说一直涨到年底的话，我觉得行情似乎不太会配合，估计也就到11月底或11月底左右吧。嗯，那么剩下的这个一个月的话呢，让它稍微的进行一个修正。那如果说接下来行情非常大的话，那么短线上的话，我也会择机的去逆势操作一下。嗯，好，看机会逆势操作，反正以赚钱为目的。OK， 那再评论一下 IPO 在本周是十分的多，尤其是中国的概念股的 ADR 在美上市的，比如说滴滴，那今天呢，它才上市几天，1、2、3，那今天是16.4，一天上涨了15.98%，然后叮咚买菜32.57块，哇，它今天下跌了14.96块，嘻哈文化第一股普普文化59.9块。上涨了97.69%，昨天首日挂牌收涨了405%，这种疯狂的现象再现，您会不会觉得有点隐忧？首先呢 ，IPO 的过于频繁的话，对于市场来讲，它是有一个分散资金，属于一种吸血的一种现象，吸金，那么也导、对，所以说呢，导致的这个现在这个行情呢。我所观察到的一些，我所观察列表当中一些个股都是今天都是跌的，但是指数呢是上涨的，所以说呢，这种现象是十分的普遍，但是呢，对于中国的概念股继续在美国上市来讲，我觉得目前的整个美国的这个政策啊，其实无非之前的政策不就是把这个中概股尽可能的退回到打压，然后。啊，Urban Oxley 这个严格的控管，对，这么再严格控管，他们也是血尖了脑袋到美国来这边去继续的这个募集资金嘛。当然，我觉得，并且现在证交所他现在抢客户，这个纽约证交所跟纳斯达克也是互相争嘛。这个美国的证交所也要靠人家上市，他才能赚钱呐、啊。所以现在也许也不太紧张了，先让他上了市，咱们各自都赚了一笔，以后要打压再说吧。对，所以说呢，这个有些政策来讲的话呢，的确是匪夷所思的。川普执政的时候呢是一个样啊，拜登执政的时候呢又是另外一个样。所以说呢，对于，但是他们的这种决策来讲的话，对于市场来讲，都是一个短期之内的一个波动了。最后还是看整个这个大方向，希望呢还是世界和平，对吧？好，我们大家呢这个继续的这个疫情逐步的过去，然后呢大家呢都有这个新的工作。让经济呢复苏起来，然后呢让股市下跌，是吧？好，大概就是这个，对，让股市上涨，让股市不要下跌，要上涨。亲爱的听众朋友，我们等着您的call in电话650-968-2000，650-968-2000。进一段广告，马上回来。王荣梅会计师事务所专精各种税务查账、稽核、税务规划、海外资产申报等各类税务问题，20多年专业经验，为您省税。电话408-998-1688或网址 oneaccountancy.com。在美国，平均每年有超过80万的人有心脏疾病，或是不幸患了癌症、中风等重大疾病。没有购买重大疾病保险，对很多承受病痛中的家庭来说，在经济与身心上都扛着极重的负担，苦不堪言。别让自己成为亲人的包袱。最专业的泛宇集团，888-831-8868。
硅谷销售冠军德利洋地产请情奉上，33 Berry Lane Asserton 经典日式花园，融合舒适生活，五房六浴，5400平方尺，占地42600平方尺，要价1300万。303 Asserton Avenue Asserton 锦绣庄园，缔造奢华空间，7房8.5浴，11600平方尺，占地1.14英亩，要价2000万。详情请致电德利洋650-785-5822，650-785-5822。昌盛第三方仓库相比 Amazon 仓库更加自由和低成本，全年入库无限制，操作大件更便宜，更能支持客户做 SFP 业务，助力客户实现全美二日达。网站 shipsage.com shipsage.com 查询请致电408-290-9200分机109，408-290-9200分机109。资深贷款经纪张丽，清华金融本科，分析经济发展因素，预测未来利率走势。日本富士医疗高端按摩椅国庆节大优惠 ，FJ8500 人工智能按摩椅折扣高达60%。James Jin 强调公司实力，快速审核放款，锁定最佳利率，成真贷款经纪。7月3号、4号周六日两晚，黄金时段7点半，与您共享娱乐漫谈好时光。矽谷华人电台各项节目除了在 svcmedia.net 网站重复收听以外，我们的节目也放在 Facebook、YouTube 以及新浪微博中，您只要搜寻 svcmedia 或是矽谷华人传播公司，就可以找到我们的精彩节目内容，让您随时随地都可以享受 SVC。您还在为事业不能有更大的发展而烦恼吗？您想要自主创业成为老板吗？2021疫情环境下，有为就有机，您准备好抓住机遇了吗？连锁加盟顾问 Lee Eng 帮您分析当下环境中创业优势、政府扶持项目，打开成功致富的大门。每月都有线上讲座，聚焦不同优质加盟项目。咨询详情请致电或短讯到650-660-7837 650-660-7837。现代人的必需品电话卡，居家生意聊天少不了，送礼自用最实际，天天电话卡湾区最专业，代理最齐全，给您最多分钟，保证品质特优。不论您打回中港台或美加境内以及世界各地，还有回拨卡哦，各式各样各种选择就在天天电话卡专卖店。天天电话卡 Cupertino 永和超市隔壁，电话408-253-6682。听众朋友、投资朋友，欢迎回来。首先呢，非常感谢听众朋友已经打电话来问。今天问到的问题呢，有的都是 old economy 的股票，但是也有很多新的股票，可见得我们的投资朋友呢 very diversify， 哪一派的看起来是都有的。好，那这位听众朋友先问一下，他说比特币的前景，他说一阵子达到了35000，又让他燃起希望之火。那他说，请问问 J， 真的还会跌到15000到20000吗？还是这个价码会提高？可见的这个殷切啊，看比特币上涨的心情真的是存在的。J， 您的答案是？好的，那么比特币的话呢，下方的话会有一个18000-24000的一个缺口。那么目前的从的这个节奏上来讲的话呢，经过从六万点调整到目前的这个点位，从周线图上来看的话，仍然是没有看到明显的一个止跌的一个信号。所以说呢，像今天的本周的目前节奏呢，就是一个上冲回落，上方呢这个阻力呢在17000，短线上还是有向下寻求的这种概率还是非常大的。所以说呢，保守一下吧，我们还是看25000是应该是可以看到的。OK， 好，再很精简的讲一下现在的策略是什么。现在的策略呢，就是继续的逢低介入，然后呢，个股来讲的话呢，还是买这个
如果想赚得多的话，就是买一些从左侧向右侧过渡的这个期间。那么如果说能抓住反弹行情转为反转行情的这一波段的话，那么这个利润呢会非常可观的。那么如果说保守一点的话呢，就可以操作一些处在右侧当中的一些个股。然后呢，因为右侧当中的个股来讲的话呢，从本质上来讲它的点位呢是有点高了，所以说呢，你操作的时候呢，也是可以通过这个 cover call 的这种形式啊，来降低一下这个持股成本，这样呢，目前是可以这么去操作的。听明白。好，那现在开始回答听众朋友的问题。第一个问题是滴滴，滴滴 Global DIDI 今天是来到了16.4，这种 IPO 只有三天的，我觉得真的是很难回答。不过就是靠您的 gut feeling 来给我们做简短回答。好，那目前来讲的话呢，这个滴滴啊，从周线图上来看的话，它就是一个十字星上下震荡。只有三天，怎么看周线？周线图也是啊，对啊，本周的它只要是在本周上市的话，尽管它有波动三天的话，从周线图上来看，它也是一个类似于十字星，那么开盘点位的话呢是16.67了，那么阻力的话呢是18，支撑的话呢是14，所以说呢，逢低介入吧。那么15.5的话 ，OK， 15.5的话呢是短线上的一个多空的一个平衡点吧，目前是。好。下面是老牌公司 American Express， 代号是 AXP， 166.94 American Express， 这个好，好 ，AXP 的话，对，它就是这个右侧股，属于慢牛这种节奏，支撑的话呢163.75，阻力呢暂时没有，向上的这种趋势性的这种趋势性点位的话呢，可以预测到这个200到220之间。好的，哇，听起来没有阻力太爽了哈，直冲蓝天。下面是 JD 京东，京东今天下跌3%，价位是77.44，这个离它的二月份的高点107已经跌了很多很多了。好，京东的话呢，本周行节奏呢是上冲一组回落，有一点点这个卖压，支撑的话呢可以关注一下74.5附近的支撑。74.5。下面是迷因股的 AMC， 哎，它从五月份上涨以来呢，就到了一个交易的区间，今天是54.2，下跌了4.34，好像又没有那么令人害怕了，所以它的前途如何？目前来讲的话呢，从技术面上来看，多方呢仍然是处于控盘当中。短线上今天的日内低点的话是在一个技术性的一个买点，那么在明天的行情当中的话呢，如果不跌破今天的低点，也就是说51.52吧，那么整个的话我认为还会能期待一波这个行情向上，所以说呢，在目前的节奏上来看，还是可以期待往这个前期的高点会有一波冲击，可以关注一下。好，下面是 Micron 美光半导体公司，今天下跌的稍多了一点，价位回到了80.11，它这个好像最近今年都没有什么太大的作为，今天一个下跌比较多，可能令投资者心里稍微有一点不安。好 ，MU 的话呢，目前就是在做一个横盘整理，阻力呢84.5，支撑的话呢在77.25，它在这两个点位中间来回的上下波动，可以采取低吸高抛，但是呢没有单方向的一个单边行情出现。对，这种股票其实没有什么炒的价值，看起来哈。就是说你有一些钱，不愿意放在银行里，放在股市当中。亏不到哪里去，赚呢也赚不到哪里去。买这只股票就是这种现象，好像很稳的样子，希望不要跌下来。TLRY 是下面一只股票，17.83。好 ，TLRY 的话呢，从周线图上来看，盘整的还是不错，还是有机会继续的这个上行的。
短线上日线图的目前来看呢，也是局部震荡整理，支撑的话呢在17.25块，关注主力呢暂时放在19.25块。下面是 DocuSign，DOCU， 六月是对它非常棒的一个月哈，从190就一直冲到现在的278.09块，它短期的走势呢？DOCU 的话呢，短线局部超买了，那么合理的支撑的话呢，在260元附近。嗯，所以说目前来讲的话呢，关注一下短线上的修正吧。嗯，如果它能够回到260，又不继续下跌，就可以再买是吗？嗯，对呀、啊，250元到260之间就可以，这个区域就是一个买入区。好，下面是 PSTG， 全名是 Pure Storage， 它距离2月份的30块也现在已经跌到19.31块。Computer Hardware 的公司，请看它的近期的前景。好，从技术面上来讲的话呢，这个日线图呈现出这个空头的一个节奏，保守一下吧。主力呢在20，那么支撑的话呢，暂时的放在18.5。如果近期一段时间收盘跌破18.5的话，那要果断出局观望了。嗯 ，Best B E S T， 那这个公司呢，现在今天是1.65块，这种哇，一听到是5块钱以下，都盼望着它在下半年到5块钱以上啊，有这个可能吗？那它今天下跌了7.3%，又代表什么？是不是不好的一个现象呢？好的 ，BEST 的话呢，短线上是处于反弹的节奏当中的，所以说呢，像这种股票，如果说出现反弹转为反转行情的话，它的目标的话呢，会是3块或甚至是4块5块。嗯，所以说呢，目前来讲，从近期来看的话呢，它的低点大概是在1.25块，现在的股价呢只有1.65，出现了一点涨的还是不够多了，逢低呢是可以继续的介入的。嗯，好，逢低介入。好，下面是 FNGU， 它今天是38.19块，它的前景。FNGU 是吗 ？No，F for Frank， F for Frank， FNGU 38.19块。好的，局部震荡整理，那么支撑的话呢，36.5吧。然后呢，主力的话呢，就暂时的关注一下前期的有一个缺口，大概是在42.25附近。好，这个是 FANG 的股票的三倍看涨的一个小型的 ETF。好，我们的节目快要已经到了尾端，大概还剩下30秒钟，请介绍一下你的 YouTube。好，那么大家的话呢，就可以这个，搜这个 JAYGENG， 那么其实就可以找到我。然后呢，我会在每天的这个节目当中呢，给大家呢这个把握住这个近期市场的一个动向，分析大盘，分析一些这个整个这个趋势吧，希望能对大家呢有所帮助。一定会的，希望大家能够关注 J 耿的 YouTube JAYGENG。感谢你 J， 祝你晚安，拜拜。拜拜。听众朋友，请继续收听下面 Kendra Court 的访谈。每个人都是一本无字天书，好中医擅长解读。 Amanda 葛医师曾经参与国内一流互联网公司在中医大健康方面的研发与合作，药房品质高，生药颗粒俱全，有远程问诊和邮购中医业务。最困扰您的3个健康问题是什么？请上网 herbforus.com 或致电 Sunnyvale 诊所408-962-0909，408-962-0909。Maxro Cupertino 以超过10年的专业诚信，誉满湾区，众多银行最佳利率 Direct Lender In House Funding。Maxro 有高素质的经纪人团队，贷款、地产并重，一站式服务。Maxro 有经验丰富的 Loan Processor Team 和 Real Estate Coordinator 帮您顺利 Close Deal。Maxro
有超强的管理团队，提供系统培训和一对一指导。欢迎加入 Max Roll Cupertino， 请洽 Villa 王408-307-5056 408-307-5056。卓越人生，财税赢家。这里是国税局注册税务师和财务师简妮倩时间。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听卓越人生财税有道系列节目，我是卓越国际税务和财富管理的简妮倩。最近一些听众来咨询，是因为有吹哨人呢泄露富豪的绝密税表曝光，他们是如何做到税率不到1%的呢？那根据国税局的数据，美国最富有的前25人，省税第一名呢是巴菲特，他五年间呢财富增长了243亿，真实的税率呢是0.1%。那亚马逊的老板呢财富增值了990亿，真实的税率是0.98%。那富豪们不卖股票，日常怎么花钱呢？答案其实很简单，和银行的股权质押贷款。比如说特斯拉老板呢，去年抵押了9200万的股票，市值是超过570亿，从银行呢轻松拿出了几百亿的现金。当然还有另外一个方法，就是向慈善机构捐款。那最近呢税改中要把多代的信托传承的时间和金额限制，这个改变呢是天翻地覆的。那我们呢是可以提供高资产家庭的财富传承的建议供您参考。那最近呢很多听众也热情高涨于25%的红利，250%的 index 的参与率即将在6月21号结束。那想提醒大家的是，这个产品呢不适合每个人，大家要谨慎考虑优点与局限性，要特别注意 index 的 caps 还有 surrender charges。如何提前合法合理的税务规划？那每种退休规划利与弊，请预约咨询，报名电话877-253-8288。感谢您收听今天的财税节目，我是卓越财税的简妮倩，恭祝各位财富最大化，税务最优化。惠敏博士算对了，贷款利息又加。屋主自住屋 conforming loan 30年固定2.875，15年固定2.25，5年 ARM 2.125 ，super conforming 30年固定2.875，15年固定2.375，5年 ARM 2.25 ，super jumbo loan 30年固定3.0，5年 ARM 2.5，绝对省钱，无任何隐含费用，金算子算得妙，贷款做得快又好，省钱省心梦里笑，请加微信敏慧 Ginger 或致电5103530855，5103530855或 gingerloan.com 查询。Maxwell 帮您早日搬进温馨的家，让您卖房经历轻松愉快，为您提供全面的高质量地产服务，团队作业快速到位。Yes, Maxwell。GMCC 万通贷款，加州最具规模华人 Direct Lender， 专精大额贷款 ，In-house 直接审核，直接放款，请速洽 GMCC 万通贷款顾问，官网 gmccloan.com， 贷款找万通，快速省钱万事通。房屋贷款利率的持续走低，让每一个 homeowner 都有机会申请到更低利率的贷款。Loan on Time 贷款公司提供给您最快捷的方式，帮您了解市场利率走势，并及时提出申请。不管您是购买新屋还是重新贷款 ，Loan on Time 都会为您精心挑选最适合您的贷款计划，用我们最诚恳和细致的服务，帮您实现家的梦想。请致电888-220-6680或上网 loanontime.com。好消息，大额贷款 ARM 利率 special， 自住房7年 ARM 最低2.5，5年 ARM 2.375，无费用。有兴趣请速电张丽408-315-9470或微切张丽 ID LEE13591。听众朋友，现在让我们来欢迎 Kendra 郭，他是 Top One Investment 的负责人。 Kendra 你好。各位听众你们好。是全球的目光都期待的，就是在六月份这么热腾腾出炉的美国联储局六月份的 FOMC 的 meeting， 那果不其然，他们还是把利率保持在0到0.25不动。可是，哎，这次鲍威尔发话了，并且这个话呢也引起了市场上重大的财务公司，比如说像 Goldman Sachs 很大的争议。他说，在2023年之前至少会加息2次，原因是这个通货膨胀涨得太高，
并且会维持得很久。他说这个话会不会是有嫌 premature？ 可是奇怪的事情是，十年公债的回收率 Kendra 又跌破了1.45%、1.43%，三十年的公债的回收率呢也下跌了，也被 push down。哎，这种情况，然后黄金又下跌，种种不知道是因为谣言掌控了市场，或者是市场人民的解读不同，为什么会有这种现象的发生呢？ OK， 那首先一个就是说，最近这段时间让大家都觉得意外的啊，就是说一个是十年的公债这个利息呢，不单止没有涨反而跌，跟市场所有的这个想象之中呢，可能走了两个完全不同的猜想啊。就是大家都认为现在疫情在美国来讲越来越受控，那美国的这个金融政策来讲呢，也开始要讲是什么时候加息啊，什么时候要收回这个债券的这个购买计划 asset purchase plan 啊，这些等等都可能在都是讲一个什么时候停止啊。这个那这个意味着通常来讲在正常的情况下意味着这个利息往上往上应该是往上调整的。那除此之外呢，我们看到通货膨胀明显还不至于到失控啊，但是已经到了一个就是说大家很可能没办法接受的这个范围。当然这个市场上还是就是说理解呢，就是说看的是这个暂时性的吧。如果是暂时性的时候，现在来讲在过去这一段时间以来，越来越多的经济学家相信联储局之前所讲的就是通货膨胀是暂时性的现象。那我的解释就是说，现在这个债券的这个利息的回落可能呼应的就是说部分的这个经济学家，其实并不是部分啊，应该是75%的经济学家开始相信通货膨胀是属于短期性的这种现象。他们已经开始逐步的认同联储局之前所讲的关于通货膨胀的一些暂时性的这个理论啊。他们为什么这么相信？他们认为这个通货膨胀是因为供货短缺，如果一旦 productivity 增高，那么就可以 ease down 这个通货膨胀吗？所以现在解释一下联储局为什么认为这个通货膨胀是短期性的这种现象啊。第一个原因呢是在于就是说消费呢，因为政府的硬的政策这个钱单它没有直接讲，就是说因为这个金融政策大家手头上钱放出去了给大家，这么多的消费没有停止，在供应跟不上来这个情况下必然会导致这个物价上涨，物价上涨。但是呢这是短期性的现象，原因是在于呢就是说大量的工厂一旦疫情受到控制的这个时候，大家就会回去公司，回去工厂去生产的这个时候，当工厂的生产量恢复正常的时候，供应恢复正常的这个时候呢，那大家供应增加了这个时候呢，价格自然就回落，在底面没有改变的情况之下供应增加了。现在问题是在于呢是什么，它这次的这个价格的上涨并不是因为呢需求突然间增加了，而是供应跟不上，只要供应跟上了它价格自然就会回落，它跟这个需求的突然间它需求因为这样子而爆发增加，这纯粹就是一个供应面的问题。那供应面的问题呢其实就是说就这样，这个还是一个全球性的问题。全球性的问题就是说最近这一段时间这个几个走势哈，我真是这样子解释一下，就是关于这个债券利息的这个回落。有时候债券利息回落不是完全取决于美国国内的这个经济的这个状况，债券回落是更多的是反映出国际市场的波动性，包括的是说美国经济，那我们大家的预期可能就是回复一个不能讲比预期中来的更快啊，但是呢最早达到预期中的这种时间，比如说我们讲的7月4号国庆节这个之前可能就达到一个某一个比例，那毕竟疫情慢慢逐步的回落，我们可以看到基本是每一天病情都在回落之中，那这是个好事呢，逐步打针的人也越来越多，所以回来公司上班的人也越来越多，大多数公司呢都现在9月份差不多接近一个 full production 的这种状态啊，就是美国这个经济面来讲是正常的。但是呢同一时间我们所看到的是说国际这个局面来讲有一点失控，包括台湾的这个局面啊，包括印度啊，包括这个我们讲的生产国，因为美国呢它是一个高科技国，虽然也是一个生产大国，对，台湾是半导体，印度那就是更多，亚洲才是真正的生产国，对，所以呢这生产国导致的供应链现在受到了冲击，所以导致我们的供应跟不上，这是很重要的。就是说美国这边的供应很多，毕竟很多的产品主要是靠亚洲嘛，亚洲其实基本上也只有中国大陆是一个可以全面工作的这个国家，但其他的国家包括越南啊，包括马来西亚啊，泰国啊，包括现在印度啊，这些国家在过去这段时间当西方的国家疫情开始好转的这个时候，这些国家开始恶化了，恶化了就是因为它有变种，所以这个呢又导致了就是说市场的部分的恐慌的这种情绪，将导致了海外的这个部分的这个钱流入到美国的债券市场，因为这钱都是避险嘛，那避险既然是流入了债券这个市场，那这方面来讲我觉得就是说
是这样子啊，通常来讲呢，美国债券这个利息下跌呢，我们房贷利息跟着这个下跌。但是过去这一段时间以来，我们看到房贷利息基本上没有什么跌，甚至还比之前还来得更高了一些。嗯 ，OK， 这个就是有点走的这个相似。但是我们要知道，联邦政府的债券市场跟房贷债券呢，它毕竟还是有一点的不一样啊，有一点的不一样。虽然我们在讲两个走势基本上是一致的，就是因为他们两个产品某一个程度上呢有它的相似的地方，但是呢也有不完全可取代的地方是什么呢？房贷它是有风险的 ，OK， 所以呢就是说当这个债券利息回落，因为它是联邦政府的债券是零风险嘛，那它的债券利息回落代表风险在增加，这是指全球其他地方的国家的风险在增加，所以它是跟全球市场连在一起的。但是美国的是房贷债券是跟美国国家的这个是连在一起的，但因为它的风险在增加导致的利息反而上涨，就是我们最近这段时间所看房贷利息并没有因为这样子而得到好处啊，我们房贷利息基本上跟早一段时间最低的那个，不是讲去年最低的 level， 就是早一段时间比较低的这个 level， 现在这个利息都比那时候来的更高一些。那这个就充分反映出，就是说也是一个风险的这个意思，就是说联邦债券的利息是表现零风险，那因为它的这个风险增加，所以它的这个需求量增加导致风险下降。但是我们房贷债券就是因为经济的不稳定，或者是说市场预期经济的复苏可以没有我们想象中来的这么好的这个时候呢，代表房地产这个债券这个市场这个利息可能要上涨，就是因为更高的风险。我的理解是这样理解哈，因为也这个方面很多方面这个每个人都可能有个不同的解读的这个方。我认为的这个解读就是在于，就是说因为房价现在涨得也蛮高的，那房价涨得这么高，那其实某一个程度上也代表了房贷的风险可能也在增加。OK， 因为也是有这种可能性，就是说我们讲的是房贷债券的投资者是有在这个联邦债券的基础之上。会做一个 risk premium 的 adjustment。 其实啊，天爪，我觉得你今天讲这些东西啊，就是来来回回的讲上涨下跌上涨下跌，一般的消费者啊，除非是分分秒秒都在听，否则真是觉得这个方向感跟不上，然后又很混乱。我们就讲一个，比如说 Facebook 或者是WeChat 里面，那每个人都有一个群嘛，尤其是做贷款的人他都有一个群。那这个群的 overlap 里面呢，看我就看到自从联储局会议一结束之后，哇，很多文章呢出来解释鲍威尔他的三项决定啊、哦、什么又是逆回购的工具了，然后又是通货膨胀增高，然后又会延期了。好，那你就看到真正做贷款的人就大家重贷，赶快锁利息呀！可是看到我讲的意思就是在，可是看到这个十年的公债回收率并没有上涨，那我们想直接的知道一下，这个决定到底有没有造成，比如说昨天的房贷有没有上涨，今天的房贷的市场又是怎么样？我们现在先进广告，回来以后来替我们简短回答一下。好，专注才能专业，专业成就事业。贷款专家天爪锅近20年专注房贷业务，从未因利率起伏而心有旁骛。行业信息变化莫测，客户情况千变万化，只有专注和专业才能帮助客户抓住转瞬即逝的机会，才能处理好上千个贷款疑难杂症。看抓电话408-218-9760，218-9760，邮件pandra008@yahoo.com。资深贷款经纪酱马，经验丰富，专业可靠，为您量身定制贷款方案，实现买屋梦，降低利率，更加实现投资梦想。推出自住房超低重贷利率，54.8万以下5年 ARM 最低2.125 APR， 54.8万到82.2万，5年 ARM 最低2.375，90万以上江波论5年 ARM 最低2.5，全部无任何费用。预约一对一咨询，请致电降码408-858-3198，408-858-3198。资深贷款经纪张丽，清华金融本科，分析经济发展因素，预测未来利率走势。日本富士医疗高端按摩椅国庆节大优惠 ，FJ8500 人工智能按摩椅折扣高达60%。James Jin 强调公司实力，快速审核放款，锁定最佳利率，成真贷款经纪。7月3号、4号周六日两晚，黄金时段7:30，与您共享娱乐漫谈好时光。您知道吗？
湾区房屋多数存在不同程度的白蚁问题。白蚁问题像是房屋的慢性疾病，长期忽略会使木质结构受损，产生惊人的修复费用。您是否正在买房，五年以上未做过白蚁检查，或者您在家中发现木屑掉落，长城白蚁防治为您提供专业可靠的白蚁检查与治理服务，工人均已接种疫苗，让您放心安心。免费咨询电话408-881-4646，408-881-4646。好不容易找到心仪的房子，房屋贷款可是关键，申请方便，利率优惠，快速成交，哪里有？ This is Good Gain. How can I help you? 重新贷款或者买房贷款，当然找 Good Gain。仓盛电商仓储服务提供一键代发 FBA 退仓换标 FBA 转运威菲尔自提业务，现在在美国东岸、中部、西部建有30万英尺标准化仓库，网站 shipsage.com shipsage， 查询请致电408-290-9200-109，408-290-9200-109。每个人都是一本无字天书，好中医擅长解读。Amanda 葛医师跨界软件和中医，立足为您找到调养身体和祛病的好方法。矽谷职业妇女最困扰您的三个健康问题是什么？压力大、失眠、痛症、皮肤病、月经不调、不孕等等，请致电 Herb for Us Sunnyvale 诊所，408-962-0909，408-962-0909。GMCC 万通贷款，加州最具规模华人 Direct Lender， 专精大额贷款 ，In-house 直接审核，直接放款，请速洽 GMCC 万通贷款顾问，官网 gmccloan.com， 贷款找万通，快速省钱万事通。专注才能专业，专业成就事业。贷款专家 Kendra 郭近20年专注房贷业务，从未因利率起伏而心有旁骛。行业信息变化莫测，客户情况千变万化，只有专注和专业才能帮助客户抓住转瞬即逝的机会，才能处理好上千个贷款疑难杂症。Kendra 电话408-218-9760，218-9760，邮件 Kendra008@yahoo.com。听众朋友，欢迎回到 Kendra 郭的时间。 Kendra， 在进广告之前呢，我的问题是，看到 WeChat、Facebook 做贷款的人说法就是两派，一派就是只有解释联储局的这个行动，还有他们说逆回购的工具等等，就解释鲍威尔的言论；另外一派就说快速利息啊，利息要上涨了，这个实在会让很多消费者混乱，就跟股市一样，这个礼拜也是涨涨跌跌。那您的看法呢？我的看法是这样的啊，就是说因为房贷这个市场来讲，现在的我们讲的 yield spread premium 啊，跟那个债券这个利息呢有个比较大的这个差异性，那这个大的这个差异呢，当然也可能会回落一些，是坦白讲我还是比较认为短时间之内有可能会有一个回调的这种可能性，因为它没有充分，今天的房贷市场没有，你说回调就是下降回一点点，回落下降一点点，一点点不多啊，就是因为呢现在这个房贷债券这个利息没有充分反映出这个十年公债这个利息下跌的这个幅度， OK， 它很可能未来这段时间是略微有调整。那为什么我们现在一直在强调这个房贷债券跟这个联邦政府的这个债券是不一样的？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因为它中间的风险是看我们怎么样去评估它， OK， 或者投资者怎么评估，就是说联邦债券的房贷债券这个利息到底是要比联邦债券利息要高多少，是做一个 risk premium， OK。但未来来讲可能会回落的，这个 risk premium 可能会回落一些。回落意思是说，现在来讲 risk premium 是说，哦，现在国际行情不稳定啊，不稳定下房价又涨得这么高，是不是房价市场是否有 bubble 的这种可能性啊？将来会如果跌的话呢，就是意味着我们现在的房贷没有充分反映出房价会下跌的这种风险嘛？这个也是可能投资者部分的这个担心导致房价这个利息在过去这一段时间没有什么多回落，不然没有回落还比之前还涨了一些。OK， 这是我的观点，就是在于是这是因为呢，就是说是一个风险的上涨，这跟美国有关的房贷的市场的风险在上涨。OK， 那这个上涨也有可能因为就是说未来投资者观点改变了，比如说假设大家觉得哦，这次房价是上涨或者其他的因素
没影响到美国的这个经济，全球其他的地方没有影响到美国的经济，那美国经济还是不会给其他地方牵累，那大家的消费者还是这么踊跃去消费，现在的房价行情就是稳定的，不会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在这种情况之下呢，我认为房贷这个利息是有回落的可能性的，就是一旦投资者相信美国现在的这个房贷市场的这个风险啊、是有限的，或者跟以前一样，那在这种情况下，我认为这个现在来讲，如果是联邦债券利息下跌的话呢，那我们房贷债券也跟着同样的步伐往下走，那这个就有一定的这个回落的空间。OK， 但是假设现在是未来这个投资者的判断，现在的大众的投资者哈、算是正确的，他们现在来讲评估认为房贷是有风险的，不风险比以前来的更大，就是因为呢，就是讲因为国际市场的这种动荡或者复苏比我们想象中来的更慢，那必然最终会影响到美国的这个经济，美国经济影响到的话呢，也意味着这个房贷的风险会比较大的风险，或者房价会有回落的可能性，一回落任何的房价往下走哈、都看跌的话，房贷债券利息就会上涨，因为它是风险嘛。 OK， 我们应该是这样解释哈，从房贷这个利息这个走势，那某一个程度上也可以侧面的反映出投资者对最近这段时间美国的房价上涨所带来的一点的焦虑，他怕这个价格涨过头了，如果现在房贷是非从现在这个价格借出去，一旦将来的房价跌下来的这个时候，他可能会导致部分的人呢，在现在高峰这个买进房子的人很可能会去负资产，可能又再次出现了，如果真的房价将来有大幅度调整的往下调整的话，那这个意味着这个风险嘛。所以我们从是说从这个角度去看，我们要看看到底谁是正确，假设是房价是稳定下来，没有像大家想象中投资者想象中这么可怕的时候呢，我认为房贷的这个利息呢是有一点的回落的空间，但是不太多，我认为有那么一点的，大概不到0.15%的这个可能性吧，勉强可能叫0.15%，我认为就是 max 房贷市场能够然后呢，万一真的也有可能，万一不行的话呢，然后就上涨了，也有可能上涨，嗯，就是也有这个可能，就是说 OK， 万一就是说啊、我们看到这个美国的这个复苏，现在大家都相信美国的复苏非常强劲的，是不会受到其他国家的干涉，也不会受到什么其他影响，所以我们才有这么强劲的市场，股票市场也这么强劲，然后我们看到这个商品市场也这么强劲，然后我们看到就是说房价也是这么好，这经济真的正如大家所想象中来的这么强劲的话呢，那我认为那没问题，但是一旦没有这个预期的话，那是很难讲，所以我觉得就是说这个利息在如果真的是大家想象中这么好的话哦，利息不单是不会回落，反而会上涨，再继续往前走。嗯嗯。OK， 这个就是说投资者，但是这个方面来讲，我们讲事实上没有一个真正的在投资上面来讲是没有一个真理的，这个就是因为我们没有人可以掌握到这个趋势，也没有人可以讲的所以是什么，我们都是马后炮。对，根据这个就要来做一个解释，然后到底为什么？好，这个解释既然如此，那 Kendra 消费者是不是说你涨你跌不太关我的事，我该做什么我还是做什么，是不是这样呢？所以现在最好的这个策略啊，就是说不管未来这个走势是怎么样，应该要做的是什么呢？就是说先做好应该要做的这个功课。 OK， 假设呢就是说我们刚才所讲啊，首先一点，我不知道利息是否会真的往下回跌啊，我真的不知道，上涨我也不知道，但是呢在现在这个看来，我认为短时间之内有小小的一点的回落，不多，但是呢最多是0.15%的这个利息的空间，如果往上涨呢，我认为也可能会涨到0.15%的空间，这两者空间可能都有可能存在，但是更大的可能性是保持在现在这个 level。 哦 ，OK， 就待会我们要讲利息的这个 level， 保持一个比较久，但是呢，而且通货膨胀，我还是相信我跟联储局的看法是完全在我们这个电台这个节目很多次讲，很多都在很久以前我们也讲过。这些都是一个短期性的这种通货膨胀的这种现象，就是一个生产跟不上，但是需求没有改变，生产跟不上，就必然会导致这个物价上涨，这个就是必然的。这个再加上就是说，在股票市场的这个上涨，导致更多的这个消费，因为很多人在股票上赚到钱了嘛，你卖掉股票，大家因为赚到钱，我们要知道哈，也有经济有个经济学家讲的是 misbehaving 啊，就是说你在股票上赚到这个，譬如说1000块钱或者10000块钱哈、跟你在薪水里面赚了10000块钱，我们对这种钱的来源这种态度，消费的态度是完全不一样。当你在股票卖赚到10000块钱的时候，你会舍得去花的；但你在薪水里面工作，辛辛苦苦赚回来的10000块钱，你不会舍得花，你会存起来，或者是更加精打细算你这10000块钱。但是呢，如果在股票上赚到这10000块呢，你基本上很多人拿出来，你就会舍得去花。
同样的10000块钱，我们对的这个态度是不一样的，就叫 misbehaving 嘛。如果大家有听过这个道理的话，再问你一个问题啊。那大家在注意到联储局的主席他提到，他说他还是维持每个月的1200亿的回购案，但是他又提到逆回购的工具，这是什么一回事？逆回购就是不是回购，那而是卖出吗？或者是就是不回购了？那这个对于 monetary policy 又有什么影响？对利息又有什么影响呢？OK， 逆回购呢，很多时候我们解释的就是说，我们重新逆嘛，就是我们原来是回购，就是说还会买进卖出，但是这中间来讲，这是一个卖掉然后再收回来再买进，这个很简单，这个就是一个简单的一个卖出就买进，一个买长卖短，是以前我们也有讲过这种类似像这样的金融工具，就是买进卖进，这是逆向的这个操作，就是跟刚才买进这个相反的这个方向，名字就是这样解释嘛。好，现在来介绍一下目前市场上的重贷利率还有 purchase 的 loan 比较好的，介绍给我们听。 OK， 好，没问题。我们刚才所讲的这个利息啊，就是说在我们这个节目以前来讲，我们一直讲个人认为，我认为在今天这个市场做一个7年固定是一个比较好的选择。哦，原因是就是在于呢，就是说以前来讲我们是做的是30年固定为主啊，但是假设我们现在来讲，如果有个7年固定，可以说我们举个例子好了，就是说最近我也有一些客户是现在利息是三十年固定是2.75%，2.75%来讲，我们今天能够30年固定也是大概2.75%左右，所以没办法去做了一个更好的这个 refinance。甚至有些客人可能现在利息是2.85%，那我们也没办法做的比这更低太多，这价钱其实并不是太多。但是呢，我们7年固定最低有机会呢可以做到是2.15%的这个利息。那2.15%跟假设你现在利息是2.75%或者2.875%的话呢，就0.625%的差异。那我们要知道0.65%的这个差异，这7年下来省价钱就是非常可观的。然后你过了这个7年这个之后哈，但是我们要知道过了7年之后 most likely 利息会比现在来的更高，这个我相信就是机会率哈，应该机会比现在来更高的可能性是非常大，但它可能比现在的7年固定2.15%来的更高，但是很可能比现在假设你现在是2.75%或者2.875%的话，比这个更高，应该可能也比这个更高，但是不会高太多，它很可能就是一个3.0%啊，那时候再做一个7年固定呢、啊，多或者5年固定，比5年固定可能来的更低，5年固定我们今天能最低能够做到是1.875%的这个利息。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哈，假设1.875%的利息是什么样的？是 conforming 吗？哦，conforming loan，五年是 high balance conforming loan，必须要尽量是够的这个大。这是 owner occupied。owner occupied 的利息， okay. 对对对对对、嗯。那我刚才所讲的这个意思，你等了这个七年这个时候再重新 refinance 的时候呢，利息比2.15%来的更高，但是很可能比2.75%，假设你现在是30年啊，来的更不会高太多。在这种情况之下，你可以再重新购买，做错了做5年固定好了，可能那时候比如说7年在那个时候 instead of 可能是3.0%的利息好了，但你转一个5年固定的话可能是2.0%，回来你就有了30年的2.75%这个利息。但是我们要记得就是说5年再加7年已经10几年了，对很多人来讲其实有时候一栋房子你真的会待住30年的时间，因为很多人在这个过程中很可能会卖掉房子啊，或者是有时候要，因为这个才我们看到有人卖房子嘛，如果不是大家只买不卖的话呢，市场永远没有房子在卖了。我们为什么有买卖呢？就是一定有人要卖出去，所以我们讲的是十几年的时间，对绝大多数人来讲哈，你卖出房子的可能性是非常大的。而甚至我刚才所讲，就是你过了10几年，假设就算不卖也不要紧，你那时候的loan的 balance 也少很多，那是再做一个5年固定，再做个7年固定，跟现在来讲这个利息可能相差不了太远，就跟现在30年固定来讲相差不会太远，比现在的7年当然就是说要来得高一些，但是这个7年我们还在讲一次，就是说10几年之后你的 balance 呢很可能比现在的 balance 少很多，所以你现在是利息降下来，你所省下这个利息比未来付出更高的利息，但虽然付出更高的利息，但同时你的loan的 balance 比较低，所以你付出更高的利息这个代价就没有你想象中来了这么多，这个就是我个人认为就是未来这个比较适合某一部分人来讲做一个7年固定是个更好的选择，甚至尤其对于一部分来讲，比如说一些人是82.2万的这个贷款，特别适合做7年固定的，为什么呢？你过了7年再重新refinance，你那个你现在你过了75万以上哈，你那个贷款金额不是不能扣税吗？那你这7年这个时候refinance这个时候那个贷款金额虽然利息更高，但是你也可以扣，完全可以扣税嘛。但是你那时候从你现在假设是个82.2万的贷款来讲，在那个时候很可能就降到75万以下了。OK。所以我讲这个，就从这个角度来看，这个代价其实并不是特别的这个大。就是我个人认为是说，在衡量风险的这个情况之下，我认为七年
就是一个更好的选择。 OK 七年的是最好的选择。那这个是指 purchase 的还是指 refinance 的？ refinance 我刚才没讲的，就是说也有部分你会选择固定，也是一个不错的 purchase。 最低的这个利息如果是七年固定是 1.875，如果五年固定的话是1.625。哇，好低哦。No point. 啊，这个五年的话，那它是用什么？要不要加几个 point 来 qualify 它的 loan 呢？五年呢，它是一个 index rate， 然后再加2%来 qualify。哦。OK， 比如说 index 加 margin， 一共是3%，那我们就必须要5%的这个利息来 qualify。来 qualify， 七年就不需要这样子。七年不需要，对。好的，五年其实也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好，朋友们，如果您对贷款有任何的需要，请 text message 或者是留话给 Kendra， 他的电话408-218-9760 408-218-9760。今晚的节目结束，非常感谢你 Kendra， 我们下次再见，拜拜。听众朋友，今天的节目到此结束，我是周乐，祝您有个愉快的夜晚，明天见，拜拜。以上言论纯属嘉宾之意见，不代表矽谷华人电台、财经天地及主持人的立场。